贴春联、吃饺子、闹元宵，相信大家会有一个全新的奥运经历和体验。一年后，再次提到去年全国两会期间在委员通道上的发言，北京冬奥组委体育部副部长王艳霞仍记忆深刻。近日，王艳霞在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时表示，去年自己很荣幸作为北京冬奥组委的一份子，去向全世界介绍冬奥会筹办的进展情况。他说，冬奥会是一个舞台，对于宣传中国开放文明的国际形象帮助很大。奥运会是世界最大规模的体育赛事，那么在冬奥会期间呢，世界各国最优秀的运动员会聚集一堂呢，同场竞技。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我想冬奥会来到中国，这些世界各国的相关人士也来到中国，他们会看到我们国家整个经济建设发展的一个成就，社会的文明程度、人文素质，我们悠久的传统和历史，这个对宣传中国的一个国际形象，我觉得是很有帮助的。冬奥会筹办是一个不断与世界各国及国际组织打交道的过程。王艳霞说，这个过程中就能体现出中国政府先进的管理理念和管理水平。我们在筹办冬奥会的时候呢，提出了四个办奥的理念，那么这四个办奥的理念和国际奥委会2020议程是高度相关的啊。那么我们在筹办的过程当中呢，如何做到既符合国际奥委会的要求，也满足七个国际单项组织的技术规范，还能体现我们中国的特色，还能做到节俭高效，我觉得这对我们的管理能力和管理水平也是一个展示。申冬奥成功后，水立方创新提出水冰转换和冰水双轮驱动理念，通过建设可移动可转换的冰场，水立方变身冰立方。王艳霞称，冰立方已经经过赛事检验，其场地结构相当稳定。除了备受关注的冰立方建设，王艳霞表示，其他冬奥会场馆建设也在按计划的有序推进。冬奥会的场馆建设现在总体来讲是很有序推进的，按照计划。像我们的北京赛区的冰丝带已经亮相了，像首钢的滑雪的大跳台也已经完工了，像我们张家口赛区、延庆赛区的那些雪上赛事的赛道也都基本上完工了，整体的进展非常顺利。为实现带动3亿人参与冰雪运动的目标，中国积极推动冰雪运动的普及发展。王艳霞说，当前整个社会的冬奥氛围日益浓厚，民众对于冰雪运动的热情也在持续升温，但在冰雪运动普及的最后一公里，仍存在一些障碍需要打通。比如说我们在中心城区的冰场建设上，如何更灵活，能够利用我们城市腾退的空间来建设这个冰场，满足市民这个参与冰雪运动的这种需求。再比如说在校园里边，我们相关的行业的主管部门出台的这个政策和学校在实施的过程当中，是不是有不匹配的地方，是不是需要做一些调整，这些都是很具体的操作层面的一些建议。目前距离北京冬奥之约不到2年时间，这次全国两会上，王艳霞和其他代表委员们对于北京冬奥会还有何种意见建议值得期待。